先讲前两个啊、哦，直接讲前两个，等先全部讲好，然后大家一起练，然后这样比较快。来，第一个呢，第一个待会请大家在分类板那边啊、哦，会请他没关系，郑教练在中间就好了，请在分类板那边，然后做挥棒的动作啊、哦，挥棒完呢，注意不要甩棒，把棒子。哦，像刚刚打击的时候，教练有所讲的两种方式，一种让棒子自然落下，第二种像冯志明那样把球棒拿在手上，哦，一段路把它放下来，然后冲刺跑垒。好、哦，那冲刺跑垒的时候，最后有一个重点，就是最后一步不要给我用跳的，哦，跑垒的最后一步不要用跳的，不会比较快。然后再来，主要就是你踩完垒包以后，哦，往右边，面向观众席，哦，往前冲刺一段路以后，往右边转，哦，面向观众席回来，哦，回来垒包，再回来垒包，哦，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因为要避免棒球规则有一条，哦。我是妨碍守备，哦，是企图向二垒，哦，企图向二垒。如果你有企图向二垒的这个动作的话，守备员只要拿球触杀你，你就是出局了，哦，所以千万不要做有企图向二垒的动作，哦，冲完刺以后，冲完以后就是往右，哦，往右转过来，然后慢慢走回来都没有关系。好、哦，这是第一个冲刺垒，啊、哦，然后不要用跳的。好，第二个呢，就是打安打的时候，不论是内野穿越到外野，或者是说打外野球，统一几乎都只有一种跑法，啊、哦，要做绕垒的动作，大概差不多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就要绕了，啊、哦，差不多这个位置，啊、哦。你就要把你的角度绕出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跑垒哈，我们人在跑的时候不可能立即转向，哦，不可能立即转向，所以呢，要学习像，哎，有没有看过摩托车转弯的时候？压车都看过嘛？有些会压车嘛？对，没错，就是压车。哦，跑垒也是一种压车的概念。哦，就是，但是要记得踩垒包就是了哈。压车、哦、把你的身体往内、哦、重心往内去协助你做转向的动作、哦、大概在垒那个本垒到一垒的三分之一靠近一垒的位置，大概8到9公尺、哦、那因为这个垒距大概5公尺啦、啊、5公尺去做一个绕垒的动作、哦、去做一个绕垒动作。那这里还有一个重点，就是你球打哪看哪里，球打哪看哪、哦、如果打到是左外野的话、哦、你绕完垒包、哦、出来几步看左外野，然后他有确实接到，他如果有漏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往二垒、哦、那他如果有确实接到手背传回来内野的时候，就是赶快回来、哦、那相反的，如果是右外野方向的话，如果是右外方向的话，绕完垒，绕垒，看右外野，哦，他的接到一样是回来，哦，球打哪里，那个眼睛跟身体就朝向哪里，哦，去看球，哦，这是第二个。那第三个呢，就是，第三个我待会再来讲了，哦，你们先做完前面两个，然后我先请。跟教练示范第一个冲刺跑垒，好来。往右边哈、哦，踩完以后往右边回来，好，然后待会做完这个，就慢慢走回本垒做第二个动作，绕垒的动作。好、哦，第一次先做冲刺，然后第二次，好来，第二次做绕垒，来，我们把那个角度给它取出来。好来，右外野方向，好来看了哦，看，然后确定，好回来，好就这样子，哦，这是最基本的跑垒，
最基本的考垒。好，来，大家先到本垒那边。然后注意哈，注意就是在绕垒的时候，那个角度也不要取太大哦，取太大你会耗费自己的耗费自己的那个往二垒的距离哦，增加你往二垒的距离。